东亚、澳大利西亚迁徙路径上的候鸟，辗转万里，大多会在崇明东滩的滩涂湿地落脚歇息觅食。它们有的嘴长，有的嘴短，形形色色，各展所长。退潮后的滩涂上，是水鸟的食堂。旅程在此接续，生命绵延不绝，这就是崇明东滩鸟类的家园。